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诺诺，欢迎收看我的任务生存第210集。城堡旁边的游泳池，我暂时就做成那样了。今天呢，我要开始改造正前方了。就是这个面积吧，看着就头痛啊。啊，对了，我终于找到了这把弓，满金附魔的，现在已经成绝版了，很有纪念意义，所以呢，我得好好保存。其实我站在这儿已经很久了，这个楼梯当初建的时候是真的觉得挺不错的，但是现在看着总觉得哪儿不对，可能是太长了点吧，所以呢我决定还是改掉，先把它给拆了，然后中间呢我把它改成了这个样，比之前短了一些，而且呢也不是很堵，自我感觉还是不错的，边上在一边填两个砂砖板，配一下颜色，比中间高半个出来就行了。做完就是这个样子的，有没有觉得比之前的好看呢？然后这底下呢，我填上了淡绿硬砂块，因为底下有点黑，而且高度越往下就越低，做什么都不合适。现在就要开始做这一块了，但是我就得跟飞行器永别了。其实自从版本更新后，飞行器差不多就已经废了，但是我一直都不敢承认这个事实，因为这个地图它是陪伴我最久的工具吧。从刷怪塔到城堡还有其他的建筑，差不多所有的材料都是他运的，还有雪女奶奶和沙漠老爷爷也是他带过来的。你看看这些材料这么多，可不都是他运的吗？虽然现在的星战也可以运东西，但是能一次运这么多吗？要不你给我运个老爷爷试试。哎，不说了，伤感得很。我把一部分东西移到了这里，旁边有星战，然后城堡的仓库里也放了个星战，这样搬东西也勉勉强强吧。水族馆前面肯定得有条小路才行，游泳池那边的路是七个宽，这边也一样吧。然后路上面我决定建个小花坛，栽几棵桃树，这样既不浪费空间，也应了桃花城堡的景，应该还是不错的吧。边上留七格就到了这里，高度的话逛花园恐怕得骑坐骑才行哦，不然两条小短腿要走多久啊。陆行鸟应该是最高的，还要再高一个才行，一直填过去，然后中间七格填星光包子增加亮度，两边白色，中间绿色，填完之后再包个边，还用淡绿硬砂块，最上面一层就可以填草块或者土块了，边上再来一排淡绿硬砂块，做完之后上面围上栏杆和灯，那就是这个样子的。桃树最后栽，先铺底下的路，我之前呢只铺了三排砂砖板，砂砖板看着是挺好看的，但是它不透光啊，容易摔怪，所以还是画上半砖吧。看是不是亮多了，现在可是晚上哦，这边也一起铺了呀，小路忘了，小问题小问题，我现在去找一下藤蔓，路上面往下垂点藤蔓肯定很好看，但是很可惜我没有找到，我明明记得之前有讲过的呀，忘记放哪儿了，得再玩树再去砍吧，顺便再砍点晚上会发光的树叶。哎呀卡住了，出不去了，这里，这现在的桃花树怎么都长这么大的，我一共栽了七棵，话说中间的这棵怎么那么小啊，一副营养不良的样子，砍了重新栽，嘿嘿，精准采集的斧子真好用，树叶都能直接剪了。睡一觉再看，还不错是吧？那接下来我就去雨林砍藤蔓啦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了，感谢大家的收看，我们下集再见，拜拜。